你成天疑神疑鬼的，分就分，谁不分谁孙子。尾号9757，请系安全带。师傅，你说女人怎么这么多事儿啊？她昨天梦见我劈腿了，然后还骂我，还非说是老天给她的暗示。哼，女人都一样。我跟我女朋友吵架，她蹲点就揍我蚂蚁庄园的小鸡，这也太狗了。可不是嘛。她在国外上学，我10分钟不回她消息，她觉得我被别的女人枕着胳膊呢。就这，我还忍了5年。男人太难了，我下辈子要做个女人。不过有时候还挺贤惠的。这个平安符就是她给我缝的，缝的时候手上扎了好几个洞，还拍照给我看。有一年她朋友结婚，她回来当伴娘，我逗她说，伴娘当3次就嫁不出去嘛。她说那咋办？我去当新娘，人家能愿意吗？真懂啊！我就说，人家不愿意，我愿意啊。那你俩结婚啦？后来他说我越来越敷衍，消息总不及时回。但他不知道，我一下班就去跑滴滴，想攒钱给他买个钻戒，等他一回国就结婚。他不懂我的不容易，我不懂异地恋让他没安全感。后来他第5次打电话说分手，我答应了，然后拉黑了所有的联系方式。那你还爱他吗7年了，我们不可能了。她有男朋友了？那她就是结婚了？不是，那有什么的？再追回来嘛。他联系不到我，就飞回来找我，坐上了那班马航730。我宁愿他结婚，有自己的家庭，只要他幸福，哪怕与我无关也没关系。填不满半排观众的电影，直到散场时突然亮起灯，字幕定格在默默触屏和发行，我目送他们行色匆匆，像个字不量力的戒指我买了，可惜没能给你戴上。不过没关系，在我心里，我已经娶过你了。